造价仅几百，就在后院拥有了阳光房，简单的改造就拥有了室外厨房。卖废品时，在废品站看见了钢材，1元1斤的价格买了500多斤，价格是便宜，就是锈有点多。钢材表面的锈斑需要打磨处理，立柱焊接2根角钢增加接触面，现在就可以开始对立柱地基进行深挖，坑就挖了2个，因为另一侧我们正好可以用围墙来承重。安装立柱的高度超过围墙20厘米，这样雨水就可以从围墙外侧流走。钢梁就需要借用脚手架才能进行安装了，和老爸费了很大的劲才抬到立柱上。钢梁和立柱是型号一样的公子钢，焊接时接触面相等，但为了稳当，又与房屋的钢架焊在了一起。现在就可以对钢材表面做防锈处理了。立柱和横梁骨架刷了3遍黑色的防锈漆，晾干期间在路旁捡了一车之前修路剩下的红砖，对院墙进行加高。玻璃就是附近楼盘新房装修拆来的阳台护栏，因为是双层夹胶的玻璃，玻璃厂回收价格非常低，基本没有人要。现在就可以按照玻璃的宽度把横梁骨架焊接上了。方管一头焊接在工字钢上，另一端则放在围墙上，围墙上方的方管就用角铁来连接，再用红砖砌出水平高度，墙面再抹上沙灰固定住方管。等了几天固化后，就可以开始安装玻璃了。玻璃和钢材之间就剪了一截轮胎皮作为缓冲垫，玻璃都是来自一个楼盘的同一个户型护栏，所以玻璃尺寸都是相同的，除了4个角有孔以外，其他和新的夹胶玻璃并没有什么区别。玻璃与玻璃之间的缝隙就用结构胶进行粘连。看到这里，可能有很多宝子会认为我是不是做门窗的，其实看我打胶就知道我是业余的。之所以了解这些，也是受益于网络平台抖音搜索家装相关的内容，真的可以学到很多居家改造灵感。5月3号到5月5日，抖音家装还会在广州永庆坊举办灵感之城的线下活动，还有张远惊喜亲临，现场还有很多家装改造灵感和内容可以去逛逛。现在我们看一下废物利用仅几百造价的阳光房基础成型效果。阳光房的地面是隐藏的化粪池，这次准备给它贴上砖。虽然之前地面是硬化了的，但想着下面是化粪池，还是决定在湖边砍几根竹子分开代替钢筋十字交叉铺在地上，增加地面的拉力。做完这些已经到了晚上，趁着夜色找出了地面的水平，并把地面排水口改好，就等明天贴砖了。沙灰按照一定比例搅拌均匀，就正式开始了地面贴砖工作。地面还是用院子一样的芝麻白花钢岩，这种材料造价比室外地砖便宜，且更防滑耐磨。我是按照工字错缝排列的，优点更牢固。麻烦的是每一行都需要切割一块石板，不过所有的努力只为更好的结果。地面铺好之后，整个阳光房看起来更明亮了。阳光房的正面是通往下层休息区，有40厘米的落差，就用石板砌了3层台阶，每一层外跳5厘米，方便安装灯带，同时让台阶的悬浮视觉更强。台阶改造之后，阳光房的立柱下就有了一个转角位，找了几块石头随意摆放着，再搭配几棵绿植，为了减少之后的维护成本和下雨泥土流失，表面就用水泥硬化之后铺上火山石，最后再把我们的临时厨房安装上。为了增加氛围感，阳光房的方管上安装了3条 COB 线型灯带，这样我们在室外就有了一处可遮风避雨又可以炒菜用餐的地方。